电死！露露进来了，你看你注意力集中了吧？我动不动给你来一下。我干嘛？不需要。好，吹蜡烛吧。完了，我的喷嚏把蜡烛给吹灭了，对不起，重点一下，你重吹吧。启动。露露进来了，我想我要把他赶出去。我打喷嚏了。冰都还是热都，甜度如何？啊，你说什么来着？好，但是，让动我如果喜欢让他跟我说，不播了，我不播了，你来惩罚我！又不了，这摔不死，打头。再抽。